学生时期哦，嗯，因为我大二就出道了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是我记得我每次在上课都很累，因为常常会有早上一排课，早上第一节课就是八点啊，然后有时候通告就是到很晚，可是早上还是要起来上课。但我你现在一问我，我印象最深刻其实是毕业的时候要健康检查那一次啊，毕业要健康检查。然后我超害怕，因为我很胆小。然后那个时候毕业健康检查是，就一间一间教室，每次检查不一样的东西。然后我最怕就是要抽血，因为一定要抽血。Okay. 所以我从进去第一天我就开始很紧张，而且那是什么样健康检查？我是通告的中间空档，那个保姆车开到学校门口，然后我下去 ，P B A 陪我下去，然后我就去健康检查。然后我到还没走进去那个要抽血那间，我眼泪就已经啪掉下来。哇，这么怕、啊！然后那个抽血的那个护士就说：“你放心吧，我很有经验哦。”然后一边在那边说：“老婆，你加油什么这样。”很荒谬啊。对啊，这有什么怕的嘞？抽完了我都没感觉。那就没事了嘛。然后我同学也就招很，他就是被抽了大概五次都还抽不到血。哎呦，血管找不到。所以你最难忘的反而是我竟然是这个抽血神经，对的，以为他没有在上课的，所以他学校的事情也记不得了，也没什么。有啦，有上啊，有上课啦，只是对大学没有，我都不记得我学到了什么。都是什么同学帮你占位置啊？同学帮你那个伪装有来上课啦？没有伪装，先占位置啦。真的，他们都借我讲义，然后像分组啊，他们都我都是幽灵人口这样。那是有人追吗？你太小看他了。大一有啦。什么有？已经在一起了。就追了才会在一起、啊。对啦对啦对啦。他都是同学说他是抱着那个重机前面的男生来上课的那种。我还记得他的车是卡瓦萨基。哎呦。帅哦。打挡车好像。越讲越多。那学生时期有就是做过屁股帮人家作弊的经验吗？有啊，当然有。可是我真的是在大学以前，我高中、国中、国小，我从来没有作弊过，我都不知道什么叫作弊。然后美女也没有，没有，完全没有。可是到了大学就是忍不住，就是偷偷这样，大概有一两次吧，非常不好的示范，我现在懊悔不已。真的最好是没事啊，我们这个节目而且其实有时候我就想说，我觉得教授啊他们可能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对，你能顺利毕业是奇迹啦。对啊、哦、大家都算是对你很好。嗯，很感谢。那我超遗憾，很多事情都没有做到。我大一的时候其实就很想要住校，可是因为我本身就是北部人，基本上宿舍都会给中南部的同学，所以有可能你也抽不到宿舍。而且再重要是我爸妈根本不准啊，我爸妈就是觉得你都念北部学校，当然就住家里，对啊。所以我就很觉得很可惜，要是我住校的话，可以玩更疯。脱缰的野马从北一女放出来之后，对不对？脱缰的野马真的是就可以跟他们去夜冲啊，对对，夜游、夜唱。这些就是大学生一定要体验的，我都没有啊，所以都没有在外面过夜。没有，对啊，我爸妈完全不准，管很严的，管超严的。然后他记忆力很差，刚刚来了很多同学，几乎都记不得名。我大概一半以上，他刚刚录到下跪了，对，我大概记得的只有这个。他直接在那边跪下来，他刚刚录到下跪了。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对不起他们，他们有一些都从中南部赶上来，彰化、台南、屏东来的，为了你。然后我对不起他。怎么记忆力这么差呢？记的名字而已，还是连这个人都不记得？好像只有一个，我真的连脸都有点忘记了。可是其他的我都就是都有印象，脸、那个、都记得。那个你不记得也是应该的啦，因为那是灵眼。屁啦！没有啦，我们都是来真的啦。对，你就有啦，我就是有一些的印象啦。那你说真的，他不太熟，难免。好，还有吗？刚点。最近防疫其实开发很多新的兴趣啊，对啊，超多的。我做了什么？我做了一堆。我先迷上露营，露营这件事情真的是我也是蛮意外的，就是没想到我会
你看我念的书是公民教育活动领导系，然后我们有一个那算什么？有一个组是童军组，所以我大学同学其实他们大学都有去露营，可是我那时候不是选童军组，所以我也不可能去参加露营，就没想到现在我去露营，而且这么着迷这样。对，然后最新的兴趣就是摄影，玩了第三天。对，他们刚刚都有听到。然后我想要，对，想要去找老师上课，好好的学一下。那你是想拍什么？想拍？我还没有拍到，对，我还没有抓到我想对什么的目标。对，可能就要多拍，然后才会知道自己喜欢什么。我最不想就自拍，因为你被拍一辈子。对，我被拍一辈子，所以想要用我的眼睛去看这个世界，趁我还没有老化还能对焦的时候。露营跟摄影应该都是比较有机会认识到男性朋友吗？有遇到有吗？露营遇不到啊，营主都是别帐的，有一点年纪哦。因为我都是平常日去，没有别帐的，就几乎没有别帐，旁边都没有人，都没有别人。有啦，但都是家庭哦，或者是都是一对对 couple 去啊，所以都没有桃花，对不对？露营怎么会有桃花？有加什么社团之类的？哎。我有加入一些社团，但是我就是潜水在其中，然后除非那个版主就会说你再不发声的就要把他踢出，我就会按一个赞或者是比一个心这样，就但是對、啊、平常都潜在里面，潜水因为可是我都有看，我会按赞，但是我不会发表言论、他们也不知道你是谁，不知道，然后也不会 po 文啊，對對對，但就是去看一些，你说露营社团、摄影社、露营摄影的没有允许我加入，他们没有通过、啊，没有通过。菜鸟，很久太菜了，而且我还要写。目前相机是什么什么什么，恳请让我加入，谢谢。我想说，我都已经这样恳请了，你应该同意了吧？就没有你就补一句啊 ，Selina 上，马上立刻通过。其实我是可以用我的那个任家的 Selina，可是我当然没有，用对啊。加油！然后我就用私人账号，然后就被。没有被允许，是被一个拒绝还是被很多的？我只有加一个，目前只有加一个，还不如加入摄影大哥的社团。神经病！他们搞不好有人会分享，谁理你？分享那个摄影技巧。菜鸟，好，还有没有？差不多了。那个重机男，他可以分享一下他追求的过程。他不是重机啦，他是打挡车，那个重机。追我的过程哦。我觉得我是一个蛮好追的女生，就是她那时候是怎样？我想想看，我们好像是在一个什么社团的迎新看到的吧，然后就一起假借啊，我知道我是我们系的，那时候是公关，大一是公关，她是他们系的公关，所以我们就假借说要办联谊，然后就出来吃饭这样，然后聚了几次之后，她就做了一本。那个文情并茂的情书真的是手做的，然后就写里面就记录了我们相识的每一个天，就是做的一些有趣的事情，比如说第一天是热舞社，然后第二天是什么什么的这样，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说他就画，因为他知道我很喜欢 Melody， 他就画一个像人偶装，他穿着 Melody， 然后 Melody 的头拿在手上这样子，然后就说不管哪我也想做你的 Melody。是不是很感人？真不错吧？而且很可爱，啊、就是很有学生的那种。对对对，又有才，又知道你的菜，就追到了。中，很好追。但他人缘真的不错。他们班上七个男生，现在今天回来了五个。男同学为什么没有跟班上的在一起呢？奇怪啊。他们也没追我啊。还是来不及，因为你已经先被追走。对对对。对不 对？我就说我是一个。太好追了，从都没有享受过那种什么，很多女生都说哦，我同时有五个男生啊，六个男生啊，几个男生追我，没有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就一个追走了，好随便。没有啊，可是追走就是不会就没有别人会来追你啊，就是关起来了，也对，那个雷达啦，也对。那个时候算校花，算不算校花？气花，班花好吧，最少班花嘛，你算班花吧。可以吧？客气什么？这不像你哎。我觉得还好。你看我今天看到那同学，我觉得我其实他班上有很多美女。我班上真的长得很漂亮。他真的大概第五，顶多。真的，他班上很多
而且生过孩子的都还很漂亮，而且你就看得出他的五官哦，就是是天生就这么漂亮。对 对，他算是有加工啊，什么加工？化妆啊，加持啦，加持，加工怪怪的，也是。同学就说他有时候素颜来是蛮恐怖，但化完之后就 OK 了。我常常会在，这个我就想起来，对我就坐很后面，然后早上第一堂课来不及化妆，然后就在课堂那样晃晃晃晃，所以上课的时候我还是素颜，他一下课就哇大明星，就这样。坐后面是两个原因嘛，对不对？一个就躲起来化妆，一个好进出嘛。然后有时候真的太累，其实这样疏弄的，然后还可以哦。第三个可以睡觉，觉得真的不是一个好学生。但他很了不起嘛，起码他没有休学，他有考虑过。有啊，我大三的时候，我真的跟我爸忙不过来了。我跟我爸拜托，我说可不可以让我休学一年？因为我爸那时候让我进演艺圈，跟华那时候不叫华语，那时候叫什么？反正跟公司签约的时候就是说，唯一条件，唯一的但书就是我女儿要大学毕业。所以我们公司其实也很配合我的安排课程，可是大三的我真的受不了，我就说可不可以让我休学一年就好，我保证我会回来念书。我爸坚决反对，所以我就硬着头皮，只好咬牙，就是也就撑过来了。所以毕业典礼我才会哭到歪掉，很辛苦过程，觉得很值得啊。又要工作，又要上课，又要恋爱，忙啊，很忙啊。好，可以吗？堪用吗？啊，最后一题。我不记得太久以前的事情了，让我来拍拍你吧。我想问，就是 SH 今年成军19周年啊，有规划说会有合体？19有什么好规划？每一年大家都很期待。你们他那年17年办活动，我就觉得莫名其妙。17有什么好庆祝的？一般不是15，那是后来才写的。一起啊，我们就是今年要办一个，所以19也要。那19要不要庆一下？17都办过了，19在一起长长久久，要不要办一下？讨论哦，显然是没有计划，其实没有啦。因为 Hebe 要做演唱会，应该没有办法合体哦。对，现在要看他们合体很难。但我们私下常合体啊，对啊，庆生什么的，感情最好。我们都还是有常常会一起出去啊。对，可以在他的演唱会上合体。在，我们会在台下啦，一定是会在台下的。如果他们三个合体，太顺其太合理，太合理了。对，你说对了。就是说，欢迎嘉宾。而且其实好像真的演唱会是不是从来没有找过嘉宾？从以前到现在还是可以找啦。那种出来，我记得他演唱会好像都没有嘉宾哎。是吗？好像是。这么孤僻啊？没有朋友。没有啊，朋友很多。他只能敲木鱼。他的嘉宾就是固定嘉宾木鱼。木鱼。今年固定嘉宾登山杖。对对对，我刚刚在讲。有，我看到。可以吗？谢谢哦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